奔放足体养生馆，这一家位于西门町电影街的按摩很不一样哦，跟着我一起来看看吧。这里除了可以按摩，还可以躺着追剧、看电影、听音乐哦。装潢简约时尚，一楼还有很多小国旗，还有国家队旗子哦。提供运动按摩，服装运动风。4楼的 VIP 室可以享受杜比5声环绕音效，这里也很适合庆生或者是求婚等等的庆祝哦。有提供包场服务，泡脚超级舒服的，按摩的师傅很贴心而且专业，还提供一个很特别的服务，叫做筋膜刀服务，主要是使用筋膜刀对肌肉筋膜层处理、粘连以及舒缓。有空来奔放足体养生馆